北京83块多的烧鸟自助，但是感觉他家有时候80多，有时候90多，老变的怎么？他家提灯是随便吃的，串是自取的，还是不错的啊。鸡翅、鸡葱煎，就先拿这么多吧。这还有冰淇淋、热的花生露、菜、关东煮、蛋糕、水果，还有炸的，这还有饮料啊。尝一尝，爆汁儿啊！这个提灯挺香的呀，以前吃提灯都感觉苦，这个不苦，确实挺香。小蛋糕，尝一尝寿喜烧啊，蘸上这个蛋液，裹满蛋液啊，确实不贵啊，80多。来个乌鸡，尝一尝烧鸟啊，这个是鸡翅，看着挺焦脆的啊。黑胡椒味挺重啊，这个又焦又脆，鸡翅还是真不错，鸡皮也是烤的可脆了，能比一般的烧鸟咸一点，口感可以。来个带葱的鸡肉，这个是甜口的，刷的甜酱。继续提灯，这个好吃，爆汁儿，这个也是不限量的，这个真挺爽。哇，这个被戳爆了呀！来个松板肉，这也是我比较喜欢的部位，一烤的很脆。这个提灯比较小，鸡心很肥很大。83块多一位，兄弟们感觉值不值？感觉值得扣一不值块啊！好脆啊，肉的品类还是比较多的，多吃点提灯比较爽。这个比较值钱，又掉了一个，好焦的西葫芦啊，全部照料，提灯吃了10几个。